们喊退潮了，又来赶海了。刚到海边呢，就发现这么一条鱼啊，憨憨的大脑袋呢。这啥鱼咱也不敢说，咱也不敢问呢，咱也不认识哈。拔出来看一下，嘴巴可真大，一只正在钻上个老虎穴啊！看见你了，别藏了，给我出来吧你！赶紧回家洗个热水澡去。这是一条石斑鱼呢，还是红色的哦。你看这鱼翅膀都立起来了，我的个天哪！这飞鱼的渔网上面网住了一条黑头鱼啊，还是活的。你看这小眼神望着我呢，把那解救出来吧。正在晒太阳的小八爪，你看看还会变颜色呢。哇塞，把这能耐的，你还要学走路呢，狂波乱舞呢。漂亮无角海星啊，送给点中意的你哦。看见小沙包没有？这小沙包应该不要放过啊，应该有货了。你看，好像是一只月亮贝儿，这个要带回家炒个辣椒吃，也是嘎嘎香呢。大海是我家呀，看到垃圾随手收走，养成好习惯呢。行走中的猫眼螺，推沙的高手，这石头已经喝饱水了，喜欢大海的点个小红心，看我直播喽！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